台中市一名男子日前上餐厅吃饭，但餐点上桌后，男子拿着筷子却僵在桌前迟迟不动口，十分诡异。店家见状上前关切，发现男子双眼无神看住前方，全程维持手持筷子的动作，任凭旁人如何拍监轻唤，男子始终无动于衷，赶紧报警。警方到场一面转报119救护人员到场，一面联系家属，终于将男子从鬼门关前拉回。原来只是低血发作，失去意识，如果没有及时抢救，会有生命危险。可怜苦呀，你怎么发现的？哎，来的，我看伊安尼，我感觉怪怪啊，他都有干的啊，哎呦，他都来啉水，我就惊伊血液，这就类似在中风的迹象。啊，我今日啉茶，伊有较好，啊，问题我发觉袂使。他是一直维持这个动作的。对，维持这个动作，就是一点还是在僵硬，还是心脏在血液凝固。哦，有可能哦。伊就是已经无到传递信息啊。啊，刚才恁来，我先甲恁讲，无我嘛。下午他要来，你要去别乡啊？你刚才说他要来施工，啊，来在干什么？他有说低血糖嘛？哦，清醒。我这血糖是低的了。好。好 ，OK，OK。现在低血糖了。你唔慢安尼，伊同我吃食物啊，今仔日直直去怪怪，我唔知今仔载恁来吼。哎呦！哎。谢谢。哦，不会，是，我还常客就对了。大哥，谢谢啦，不会啊，那个没错。